Hello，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炒数字货币需要使用的一个工具数字货币钱包。咱们今天呢以 Token Pocket 来举一个例子如果您喜欢 M Token 或者是 Bitkeeper 或者是 MetaMask 都是可以的，他们的下载过程呢都是大同小异的咱们今天就以 Token Pocket 为例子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操作流程。如果你是安卓手机的话，咱们点开这个浏览器输入这个数字钱包的地址，咱们就进入了它的下载页面，点击这个下载，然后您可以在 Google Play 里面下载，或者是你安卓手机的话，你直接点击这个 Download， 继续下载点击这个下载就可以将它下载完成之后安装了因为我这个是安装好了的咱们就直接在这个里面演示，这个就是它的 APP 的界面，咱们点开它，这里呢就有各个链的地址比特币的、以太的、BSC 的、币安智能链的波场的、火币的、Solana 的您下载好了之后可以去研究一下咱们今天呢以 BSC 币安智能链来举例子你要新创建钱包的话，直接点击创建钱包，在这里输入密码，输入2遍，不少于8位数。输入好了之后呢，在这里勾选用户协议，我同意。勾选之后就可以点击创建钱包了这样就完成了。这个钱包呢是比较好用、比较丝滑的有喜欢的朋友小伙伴可以直接去下载现在就可以去研究一下咯。喜欢我的视频的小伙伴点赞关注我的这个订阅号我会定期的给你分享包括加密货币的使用工具和技巧以及您交易炒币需要用到的工具和一些策略，然后还有一些网络赚钱的网赚的一些干货的分享谢谢大家再见。